小平同志吃了都表扬这个丸子好吃，你们在家不想试试吗？您不试啊？同志们好，哎，还是这么响亮。齐刷刷，你吃过山东蒸丸子吧？没有。我今天老爷给你来个绝活。哎，是要来绝活啊？给大家张跟头啊，张跟头打个把子，还打个把式。噔噔噔噔，就这个蒸丸子，还是乡村。乡村，把三肥七瘦的肉馅儿，没肉吧？没有，没肉啊。搁姜，我搁姜，我要再搁葱嘛。嗯，那个葱的味道呢？嗯，就把那个乡村的味道。给盖住了，盖住了。哎，所以说我今天光搁的是姜啊，然后呢，完了搁盐一勺，勺盐够了，胡椒粉，这不吃辣，去腥啊，去腥解腻，花椒，老朋友，老朋友，这是我老朋友，苏仙仙，来一点，哎 ，OK， 为了让他这丸子嫩，一个劲儿的搅啊，哎，你看现在都吃进去了啊。哎，看师爷，师爷是打水的小能手啊！打你不打水，它不嫩呐。对，要这公鸡蛋啊！放鸡蛋是让它红棕色。对，多少淀粉？15克，干的不压秤。放淀粉为了啥去啊？为了让它成型。成型，哎。对。小磨香油是吧？小磨香油，哎。提味儿。这香油啊，不能多放啊。对。放多了它就放多了用不紧，对，这样才好。看看，哎，看，慢慢的滑下来是吧？是慢点滑下来。好嘞，朝里头，水开客啊，水开是吧？哎，水开了，这个乡村的下里头变了，变颜色了啊，你就给它捞出来就可以了。我们把这个老根儿给它。给它去掉，越细越好，因为丸子是那小颗粒嘛。对。哎，攥住水，看这水能攥出这个。直接放肉馅里啊？对，直接加到肉馅。这个丸子呢，不能太小啊，它应该能保住它的汁儿。哎，哎，大丸子，大丸子。开了，搁里头给蒸上，盖上盖儿。大火蒸吗？这样大火。好，这个菜啊是怎么个来历呢？我第三次接待小平的时候啊，小平同志的时候吧，我想给他做个山东丸子。哎，这个山东丸子里头呢，只是有这个肥肉丁。对，岁数啊，年龄 啊，别给他整太腻，所以说我就给他做了一个乡村蒸丸子。果然吃完了之后，小明说味道不一般，不一般，不一般。咱之前很少吃的这个菜，对，咱这很少做这个乡村蒸丸子。一个是长住季节，对，这个鲜乡村你除了这个季节它就老了。对对，那你们那时候呢？我们那时候正好，哎，这个用的鲜的啊，哎，用的是鲜的，但是呢比这个季节稍微晚了一点点，哎，天气也挺热了。OK， 看我去，嚯，这圆子哈，八分钟啊，八分钟，无情铁手，这汤啊是好东西啊，味道贼浓啊，加点水，够了的啊，够了，这鲜味真鲜了的，里头加一点烤啊，就一丢丢盐就行，再来一点点苏仙仙，加一点水淀粉啊，不切，我就打芡了啊，这个米汤芡啊。啥叫米汤馅儿？就是熬粥顶上飘那层，像米汤似的，是吧？乡村丸子，师爷，我这头一回吃。你头一回吃吧，好吃不好吃，实践出真知啊！哎，嫩度，师爷，怎么样？达到了。乡村和肉，它这个结合呀，产生一种特殊的美。再说乡村，咱正常在家里做什么？乡村炒鸡蛋。啊，乡村炒鸡蛋了，炸乡村面鱼啊。对呀、啊。哎，我甚至啥呢？乡村
拌面、拌豆腐、拌豆腐、香椿打卤，哎呀，都好。每日灭火器尽在老鲁记，乡村蒸馒头。